欢迎回到皇家实验室，我是田拓。每到年末啊，最让人期待也最头疼的就是全屋的大扫除。期待的呢是清洁完成后全屋焕然一新的感觉，头疼的则是在过程中可能面临的各种状况，清洁效果总是不让人满意。想达到全屋彻底清洁的效果，选择合适的工具就成了关键。本期视频我们就挑选了3种常见的地面清洁方案：扫拖一体机、洗地机和传统的扫把加拖把组合。在客厅中分别放置不同类型的垃圾，来模拟干垃圾、湿垃圾和地毯清洁3种不同难度的家用清洁场景。从清洁效果和实际体验2方面来对3个方案进行全面对比，为您选出最适合的终极清洁方案。这里要特别说明一下啊，为了避免产品和技术的差别过大，这次我们选购的洗地机和扫拖一体机呢，来自同一品牌。本期视频绝对无广，可以放心使用。首先是难度最低的干垃圾清洁环节，也就是我们熟知的扫地环节。在这个环节中，我们在地面上准备了以下几种常见的干垃圾：粗细不一的猫砂，容易贴在地面的花生皮，过年随处可见的瓜子壳，更硬更完整的开心果壳以及宠物毛发。当然还有最极限的混合干垃圾组合。接下来几种清洁工具都不加任何清洁液，只用清水拖洗1个来回，对比各自的清洁效果。首先来看洗地机的清洁效果，在面对猫砂、花生皮、瓜子壳和宠物毛发时，1个来回就能很轻松的清理干净，地面没有残留。对开心果壳的清洁效果呢有明显下降，1个来回只能吸走一小部分，而且圆形的开心果壳容易卡在机器底部。扫拖一体机在猫砂和瓜子壳处理过程中表现不佳，清洁一遍后地面还是有明显残留，而且自带的毛刷会把垃圾弹得到处都是，导致垃圾越扫越多。那面对开心果壳时，清洁效果就更差了，会把垃圾弹开并推到边缘，而且果壳也会卡住轮子，机器底部呢会堆积一部分。花生皮的处理效果还不错，一遍过后就处理得比较干净了，基本没有残留。宠物毛发一遍能清理掉大部分，但是有概率会缠在轮子上，需要手动清理。扫把和拖把在处理开心果壳和瓜子壳这类比较大块的干垃圾时效果很好，一遍就能有不错的清理效果。花生皮呢也扫得很干净，但是对于猫砂和宠物毛发虽然能聚拢到一起，但是收到簸箕里的时候啊还是会有残留，需要多扫几次。在面对毛发时啊，扫把就彻底罢工了，那不仅会导致毛发乱飞，而且直接粘在上面很难清理，那手动清理啊还会粘在手上。当然，以上这些啊还都是开胃小菜。那不知道各位家里有没有除夕夜不能扫地的习俗啊？有的话可以在弹幕扣分1。据我对身边同事的采访了解啊，北方大部分地区在除夕夜都是不扫地的，这就导致大年初1的早晨，负责家务的那个人要面临满地的果壳、瓜子皮等干垃圾。那面对这种极限的环境，3种方案谁能搞定呢？洗地机的清理效果在面对这类重度干垃圾时大打折扣，那一遍过后啊，基本没什么效果，只能是推着垃圾跑。扫拖一体机呢也已经彻底开摆了，那不仅推着垃圾跑，时不时的还能弹飞几个。普通的扫把才是处理这类垃圾最有效的办法。虽然一遍也不能完全扫干净，但是厚厚的果壳扫起来很方便，很快就能收拾完。这里啊也要提醒各位，想过年给爸妈买洗地机或者扫拖一体机的朋友，一定要根据他们的使用习惯和实际使用场景来进行选择。有时候最贵的不一定是最好用的。除了难缠的果壳和毛发，在日常生活中呢，还有另一种难度更高的地面清扫场景，那就是厨房的干湿混合垃圾。为了进一步测试3种方案的清洁效果，我们继续上难度，在地面上分别设置了含糖且多汁的西瓜渍和酱油渍，模拟日常厨房中可能出现的干湿混合垃圾场景。洗地机对西瓜汁的处理很彻底啊，一遍过后，连带水果的残渣也能直接吸走。对于有颜色的酱油渍呢，一遍过去地能拖得很干净，但是呢，滚轮上会沾不少酱油，而且会在地面留下痕迹。扫拖一体机在处理这类湿垃圾时表现都很差，西瓜的残渣被推得到处都是，而且与其说是清洁，其实是把汁液抹得更匀了。再来看普通拖布的清洁效果啊，在清理液态的西瓜汁和酱油渍时，一遍过后能吸走不少，不过呢，也需要多拖几次才能彻底清洁干净。对于水果的残渣，普通拖布就没法处理了。上面2种湿垃圾场景虽然常见，但还不够极限。那毕竟地板粘鞋底都是小事儿，如果家里宠物不小心拉了坨大的，那家里地板才真是没法要了。假如哈，你家的宠物真的在地板上造了坨大的，那单靠这几样工具能处理干净吗？刚好我手头有一瓶马上过期的花生酱，我们来试试。即使是前面各项测试中一直领先的洗地机，这回也彻底栽了。
虽然整坨的花生酱啊能被吸走，但它仍然会粘在滚轮上。扫拖一体机呢，在这样事儿中表现也拉了，那抹的那叫一个匀实，滚刷上也沾了不少。至于没有集尘装置的普通拖把，那就更夸张了。花生酱不仅被拖得到处都是，而且还粘在了拖把上，很难清理干净。经过前面的一系列测试，3个方案各自的优势和不足呢，都已经体现得很明显了。接下来我们继续升级难度，来看看清洁家电的地狱级挑战——地毯清洁。在这样词儿中啊，我们选择了常见的普通地毯、长毛地毯以及瑜伽垫，在上面同样布置了花生皮和干脆面的碎屑这类很难清理的杂物。来看看3个方案各自的效果。洗涤机啊，在面对常年不清洗的普通地毯时呢，清洁效果很不错，除了能去除明面上的垃圾，还有一定的洗净效果。瑜伽垫的清理呢也很顺利，一遍过后就能很干净。不过啊，在长毛地毯环节，洗涤机的刷头会被地毯的毛紧紧缠绕，无法正常清洁。扫拖一体机在清洁地毯时，它后面的拖布会自动升起，避免将其打湿。那在面对普通地毯时，清洁以吸尘为主，能够吸走大部分可见的垃圾。但是啊，由于没有拖地功能，整体清洁效果是不如洗涤机的。在瑜伽垫表面呢，可以进行正常洗脱，清洁效果还算彻底。面对长毛地毯时，和洗涤机一样，滚轮也会被地毯毛缠住，完全动不了。普通的扫把和拖把的组合呢，面对地毯时几乎是束手无策的。即使是表面的大颗粒垃圾啊，也会紧紧附在地毯表面，扫把完全扫不动。面对长毛地毯时的表现呢，就更差了。那不仅扫不出来，还藏得越来越深。瑜伽垫的清洁相对好一些，大部分垃圾能够清走，只有一小部分会紧贴表面，扫不起来。经过以上几项测试呢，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3种方案在应对不同场景和边角时的表现差距。洗涤机在面对直角墙边时，能够达到相当不错的清洁效果。扫拖一体机呢，在面对直角墙边时，清洁效果比较拉胯，拐角处会有很大一部分空间不能清扫到。普通的扫把在应对各类墙边和拐角时，会有一部分残留，但是多次清扫后呢，也能比较干净。光清洁完地面还不算完，毕竟垃圾是不会凭空消失的。我们手头的工具用完也得及时清理，以避免滋生霉菌。接下来我们要对比的就是3种工具的清洁环节。先来看洗涤机，把机器放回底座后啊，根据提示完成滚刷清洁和烘干即可。整个清洁加烘干的过程呢，需要半小时左右。接下来只需手动处理到污水桶。来看最终的清洁效果，烘干效果不错，滚刷很干燥。那清洁效果呢就比较一般了，只能去除明显的污渍，滚轮表面湿垃圾留下的痕迹和异味不能完全去除。扫拖一体机啊，同样配有自清洁功能，返回基站后能自动完成集尘、拖布清洗和烘干。清洁效果呢和洗涤机差不多，都是去除表面的明显污渍，对湿垃圾痕迹和异味的处理效果就比较差了。烘干时长是可调的，最短2小时，最长可达4小时。整个清洁流程需要的时间更长，烘干效果呢同样不错，拖布烘得很干燥。另外，扫拖一体机也需要手动清理到污水箱和集尘袋。虽然2种方案都有自清洁的功能，但实测的清洁效果都一般，还是需要手动进行清理。那如果没能及时清理呢，也会发霉产生异味。至于普通的拖把，就只能手动进行清洁了。好处呢，就是可以根据脏污程度自行控制清洁时间和效果。但是呢，相比前面2个方案的自清洁，就要更费力一些了。从扫地、拖地到地毯清洁，3种场景的测试都已经有了结果。那么究竟哪个方案才是最值得选择的呢？虽然在实际体验方面，3个方案各有明显的优缺点，但是综合清扫效果来看啊，针对年终大扫除，我还是推荐选择洗涤机。洗涤机主打的是高效省时，可以把1个小时的家务缩短到半小时甚至更短，大大提升干家务的效率。而且啊，相比传统扫把加拖把的组合，更省力，清洁效果也更好。那使用者呢，可以更好的把控。对于厨房比较难处理的干湿混合垃圾，洗涤机也有不错的清洁效果。不过呢，相对应的就是全程都需要人参与，而且每次用完后需要及时清理污水箱。所以洗涤机确实好用，但它只适合勤快且对清洁质量要求更高的人。如果你和我一样是个懒得做家务的上班族，我的建议是放过自己吧。这预算完全可以赶在年前请个保洁阿姨把家里深度清洁一番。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欢迎点赞、评论并转发给身边的小伙伴。这里是皇家实验室，我们下期再见。